比较特别的，一个就是 Adobe Edge。Adobe Edge 专门就是比较偏是这种网站的应用、互动的应用、互动的这些技术，包括我们在 Adobe 的这个实验室，就是 Adobe Lab， 所推出的一些未来的一些技术的东西，都会在这里面出现。好，刚才介绍这个站，它在Uniqlo 简单讲一下，它基本上它是一个平价的日本服饰厂商。那它当初呢崛起的过程，就是它是比较早期。有点像是这个鸿海这样子，到了中国大陆去设厂，利用他们的劳工低价的劳力去生产便宜的服饰。但在2000年的时候，它开始亏损碰到同样模式的一个竞争，所以蓝海就变成鸿海那2000年之后它就开始去找一些新的模式出来，好比说它在中阶或比较高阶的 OL 这个 Office Lady 的服饰，找了藤原纪香做代言人。在中低价入门，也就是我们早期看到佐丹奴 Hand10 看到的这种一件 T 恤，就像这种但是不同颜色，同样款式不同颜色 T 恤Polo 衫这个都是用这个他就做了一个这个网络的 campaign， 就是这个，他基本上呢，他去拍了一个很像这个这种藤井俊二的一个东西出来乍看之下你也搞不懂他在干嘛就是一堆美少女在网络上动来动去、跳来跳去。然后呢，第二个部分，他就去把这些美少女当初的来应征的这些过程，这个把它放到 YouTube， 变成一个超级星光大道。然后呢，当然就会有 fans 去跟那我很多资料其实都是台湾的这些 blog 的人去写出来，我都不知道。有人甚至知道其中的某一个好比说他叫苍井优好了苍井优出生在日本静冈县，他是几岁？他曾经拍过哪些平面广告杂志？那因为他们懂得日文还比我懂得还多。那我们可以看到，所以你炒作出来这样的一个模式之后，那它就会走到第3步，就是电子商务。那电子商务就是把这20名最 popular 最有名的其实就是黑社会美眉加上超级星光大道的模式整合，然后呢就穿了一件这个 T 恤，这个 T 恤点下去就是长这样，一件790块日币，是粉丝那当然义无反顾就要买一件来穿所以在这里面他做了好几季的这样的一个做法。那根据《今周刊》今年的报道，这个创办人目前是日本首富，他的股价从2000年的4000块日币，直到去年14000块。那今年我没有 check 了那所以这基本上当然他用了一个很成功的一个模式，从2006年大概是6月的时候，一直进行到现在，有6、7个不同的主题。那你24小时去看，它都有不同的一个选项。那我们大家可以来看一下它就长这样子。那它在这个过程里面呢，它有很多的这种选项，你可以去看，然后呢，你就可以去看到它有各式各样的这个人在里面去做一些不同的一个动作，然后旁边呢还有 Flow Parts， 你还可以去看一下它在这个全球有多少人去做这个搜寻，那都是这个部落客去用它放在旁边变成一个小小的 widget。那它在这里面呢，就会有很多的这些这个不同的一个选项可以去选择。那第二个部分呢，就是它在放在这个 YouTube 星光大道上面的这种模式。在这个过程里面呢，你可以看到它基本上就是当初的一些来应征的过程，放了那么多人，然后把面我也蛮喜欢，一次往右拉最后面就是20件彩色 T， 那每个点下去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它的价格。OK， 好，所以这个是第3个，我们跟各位来看。所以第4个我们就可以看到，Adobe慢慢走到这一块来讲，就是有一些 video， 尤其在online 的 video 来应用。那有一个就是以前的名字叫另外一个名称Communication Server， 那现在叫 Flash Media Server 的网络电视台。那这几年Adobe在这一块来讲，它有几个点包括了跟这个所谓的美式足球包括了跟这个 Facebook、MySpace 去合作包括了在 MLB 就是大联盟做一个线上转播做一个线上转播。那这线上转播它的特别在哪里呢？它跟我们一般在电视上看到的差别就在于说，第一个，它可以边看边找，它是 live 的实况，你还可以往后倒转，所以即使看到刚刚那一球，你会去倒水或者是怎么样没看到，你还可以立刻用这种 online DVR 的功能直接往回看这在 Flash Media 3.5 里面它有这个功能。然后里面呢，它甚至也因为 Flash Player 从9 Pad
update 几，我已经忘 update 3之后有支援这个 HD 的 quality， 所以你可以在里面看到去调整，如果你的频宽够的话，你可以调整它的画质从一般的150K、300K upgrade 到update 到最高的画质720P、1080i 都可以。第4个部分我们可以看到Adobe 的东西又再继续往手机数位装饰，所以我们刚刚看到从平面的 Web 的 Video 一直往手机开始走。那刚刚我们也有提到手机这个部分，其实在这里面有几个点包括我们现在开始跟一些晶片的厂商去谈合作包括像联发科、羚羊或者是像 ARM 那我们把这些东西放到这里面之后，将来就是变这种数位家庭数位家庭简单来讲就是将来。其实不是将来，现在其实一些韩系的厂商已经做出来，就可以直接在上面看 YouTube 那里面就有 Flash 的技术，那 Wii 里面也有 Flash 的技术，所以这些东西就慢慢去走到一个新的应用。那他们讲的就是所谓的 Digital Home也就是将来甚至你可能在家里的这个墙壁上触碰萤幕都是一个 Flash 的技术，然后点一下就灯亮，点一下灯就暗。那这个呢也可以稍微提一下，就是各位可能也有看到，就是我们最近的新消息。就是宏达电宏达电它在这个所谓的 Hero， 就是 Google Android 的平台的这只手机它有把 Flash 的技术放进去把 Flash 的技术放进去，也算是全球第一支用 Android 做出来这种手机，然后里面有 Flash。那在我们今天是以部落格会有在我的部落格上面也已经有贴这个，那它有一段美国拍的影片它有放在这个 YouTube 上面，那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所以 Adobe 的平台的演化，基本上到最后就从过去的 PostScript， 然后慢慢走到 PDF， 然后慢慢走到 Flash， 然后最后就走到一个你可以说它是大杂烩的东西就叫 Air那 Air 当然是从 RA 再导回来去看，但是基本上来讲，我们大概可以去看一下这种 RA 也好，或者是 AIR 的东西其实对各位来讲，或者是对将来其他很多人来讲，到底有什么差别？那天我之前有看。